我们已经办了三届的，这是包括今年的，是北京的、西安的、贵州的。我们明年要不要办下去啊？要。要，好，一定要叫大家，是不是可以给我们一个掌声？我们要办的，一年比一年精彩，一年比一年的更热闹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。成为我们中部地区春节期间一大特色。和平发展基金会就是大陆的主办方之一啊，一定努力的把它办下去。我们已经办了三次，我们有足够的理由把它办得更多，办得更好。你看人气这么旺，我觉得三年前我们是选中了一个好地方。我们也特别感谢蔡市长和王先生啊，能够把这样的庙会放在这里，让整个观感、整个戏剧性更有戏剧性、啊，吸引观众的一个注意，这样子。是是是。然后也让它更有看头，让它更戏剧化，这样子。其实白鹤镇呢，除了传承之外，更把戏剧文化的艺术结合在镇头里面。今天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，各位知道吧？2013年2月14号。2013、2014，爱你一生又一世。今天同时也是夕阳的情人节，我在这边要祝福在场的各位好朋友、各位情人，情人节快乐！情人节快乐！好浪漫哦。从鞋子到他们整个的服饰，到包括我们项圈、包括头饰，都是象征他们青春洋溢的贵族的象征。来，掌声来谢谢他们好吗？谢谢，非常